方的两大文明，一个被书写在纸上，另一个雕刻于石上。在不同的国度，他们都以自己独特的方式记录着伟大的文明史，成就了世界的新七大奇迹。两个文明的繁荣与在古代的相濡以沫，创造了一条繁荣的商贸之路，丝绸之路。犹大和中国保持个良好的关系。现在，许多犹大公司非常重视中国时尚。我的公司和华为公司在中东和非洲有成功的合作经验。我们要前年来犹大投资信息通信技术产业。